这间房子的屋主希望能打造一间能让三代同堂同乐的乐活居家，拥有众多成员的一家人，收纳自然是无法忽略的重点。庄孝成设计师要怎么活用空间的每一个角落，替屋主隐藏完善的收纳机能，让我们来看看他特别的机关设计。在这个合适上面的话，我们把合适的部分做成像像一个机能房，但是也是一个孝亲房的部分。而且它既然又可以当作是个泡茶，可以在里面玩全家的电动玩具的游戏，又可以当作一个孝亲房。对，甚至它的这个孝亲房的这个地板底下呢，我们也做了一些收纳的机能。哦，那它这个机能上就是说，因为如果说一般我们架高的部分的话，是用这个地板的话，感觉上会比较冰冷，所以在这个部分，我们在设计的细节上面，我们用了一些像榻榻米这样的一个材质，那它不仅可以当做这个概念，提到的说可以当做这个卧铺上面的一个休闲的上面使用，那另外一个部分，其实它在休息的部分的机能，它也可以当做类似像一个床的部分来做使用，你不会觉得说好像是睡在地板上。所以我们在这个考量上面是在这个部分有些琢磨。所以我在一些柜类或者是一些卧榻的机能上面呢，我都会赋予它两样以上的机能。像我旁边右手边这个柜子呢，它是一个像是一个精品柜，那实际上呢，它也可以当做一个所谓的类似像一个化妆品柜这样的一个设计。那女主人她不用弯腰进去去拿成本类的东西，她可以在这个门边的部分去做一些使用。那卧榻其实用这样的窗边这样的一个气垫的空间去做设计呢，它不只是可以当做一个夫妻促膝长谈的一个地方，可以在这个地方去做一些收纳上面、机能上面的变化。